主料：猪小排500克，八角10克，辅料冰糖30克，葱、姜、醋一勺，盐3克，番茄酱一勺，熟芝麻油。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。猪小排剁成小块，捉水，加入八角、葱姜煮10分钟，捞出控干，锅中放入少许油煎炸，把控干的排骨煎炸至上色，锅中留底油，放入冰糖，小火使冰糖融化，放入炸好的小排，煸炒均匀，加入酱油、葱姜、番茄酱和水，烧开小火焖20分钟，加入盐和醋，大火收藏，撒上芝麻即可。烹饪技巧：汤汁不要收得太干，多余的汤汁拌饭特别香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